最近天气真的热得可以煎鸡蛋了，那就来一碗绿豆西米露解解暑吧。做法简单，比糖水店的还要好喝。碗里倒入1碗清洗干净的绿豆，再倒入清水，提前放冰箱冷冻成冰块。锅烧开水，再放入冷冻好的绿豆，一冷一热，这样绿豆容易煮熟，而且更容易起沙。水开下入西米，煮至西米中间出现小白点后关火，盖甬焖至完全透明，再过一遍冷水，这样西米吃起来才会更加 Q 弹。绿豆煮出沙后放入冰糖，煮至完全融化后放入西米，最后倒入椰汁。美味的椰汁绿豆西米露就做好了。炎热的夏天来上一碗冰镇的绿豆西米露，真的比吹空调还要凉爽。喜欢的话你也做给家人尝尝吧。